Hello， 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康大飞。今天呢，咱们来做一顿牛肉面，酸菜牛肉面。今天这个天气啊，非常的凉爽啊，突然想吃牛肉面了。咱们今天来做一顿牛肉面吧。咱们准备一大块牛肉，两片生姜，还有4点料酒，牛肉放锅里面先煮一下。今天呢，咱们做一个豪华版的酸菜牛肉面，豪华，一定要豪华。放一颗桂皮，几片香叶，两颗八角，再放几个干辣椒，来点生抽，一丁点老抽，来一勺五香粉，一勺盐，两勺盐，三勺盐，开火煮一个小时。里面可以稍微放两颗冰糖，然后咱再准备一锅水，方便面的调料，这还有点酸菜，一包红油，调料包。哎呀，就那一点酸菜怎么够？再来点酸菜，切一下啊，这么黑啊，白一点。好，现在这汤也煮好了，方便面泡一下啊。有点不好消化，你看牛肉虽然说这么大片，但是为啥吃两口就饱了呢？